着牛博主玩大冒险，能有多炸裂？你完了！你去安慰那个小朋友，跟他说想了会说这道理，这样眼泪就掉不出来了。这么老屁的！你去帮他，你去帮他。讲出的时候就道理，这样人们要流的泪就流不下来了。你没事吧？导师头部。我俩去星巴克，去演一场千禧年的偶像剧名场面。哪个名场面？不好意思啊，来晚了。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你知不知道等4个小时？是你语了，还要你打赢你啊？等你4个小时，白天的到晚上很冷哎。中，我请你喝咖啡。说话啊！说啥？说好喝呀！我特意给你点的这杯24年历史的经典开杯 OG，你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不是你说冬天喝这个是很温暖的事吗？你说你们兴奋只有喝了这个才叫过冬吗？啊，走，好喝！你这个男人干嘛不耐烦啊？不是你说超喜欢太妃糖里和甜奶油的搭配吗？还说什么？只要闻到榛果汁的烘焙香味，就是超幸福的事吗？那我重说，建议你带我体验太妃榛果拿铁，还是新升级的移动茶版本，带我体验经济上行快乐。谢谢就谢谢，你喊那么大声干嘛？你是笨蛋吗？还有，你刚刚干嘛擦杯口啊？谁要你口水啊？我对你不是彩椒了。哎，这段贴格，我唱的没听好不好？天不需要你爱，我的心思有你猜。I love you， 到底要什么？当时头。我们还是最好的兄妹吧？那当然了。你们俩快点，喊他别不好意思，快点。史湘坤，我生你，我的脑和我的心，我身上的每一个器官都在说着我是你。谁喜欢石让屯？假，大点声，俺听不见。你没事吧？你没事。